第223集，我及时脱身。走出的这些人有一个共同特点，明明看到了楚阳和顾独行这两位白衣胜雪的楚家公子，却是谁都没有上前打招呼。这些家伙个个都是心高气傲，不约而同的认为，你们是上三天的，咱们是中三天的，分属两个世界，道不同不相为谋。更何况现在这么狼狈，也不好意思上来打招呼啊，丢人丢在中三天已经很那什么了，要是再丢人丢到上三天去。又等了许久没见人出来，楚阳和顾独行已经有些不耐烦的时候，只见里面又出来三个人，莫天云和他的莫氏家族两位王座灰头土脸的出来，满脸的阴沉，看样子也没得到。走。莫天云一声冷哼，正要离开这里，却发现了楚阳。莫天云眼珠一转，竟然迎了上来，一脸热情洋溢。两位楚公子，这是？没啥，想要来看看那把刀是不是真的。楚阳微笑道。莫公子，你这是？他看着莫天云脸上清晰醒目的五个手指印，哎，技不如人呐，被傲邪云。哎，莫天云叹了口气，颇有一种往事不堪回首的样子，随后又眨了眨眼睛。那把刀在傲邪云的手里。莫天云自然知道这两位上三天的楚公子的目的是什么，一见到两人到来，随即就被傲邪云上了眼药。我得不到，你傲邪云也别想轻松。楚阳心领神会的点点头，意味深长的安慰着。莫兄也不必气馁，就算得不到这把刀，不是还有一柄剑吗？楚阳岂能不明白莫天云的险恶用心？一边的顾独行心中有些鄙视，刚才过去这么多人，没一个说的，你莫天云刚出来就开始告密了。莫天云一听楚阳这话，眼睛一亮。楚公子，在下先告辞了。莫兄请便。楚阳亲切的一笑，一拱手。最后，浓烟烈火之中，傲邪云和三位傲氏家族的王座说笑着一路走出来，在他的肩上斜斜的扛着一个狭长的皮包裹，正是引起激烈争夺的炎阳刀。看来花落傲家了。一眼看到楚阳，傲邪云的脸色微微有些不自然，随即就迎上来，热情说道：楚兄。楚阳微微一笑，风度翩翩：傲兄，小弟能不能看看这把刀啊？这句话一出来，傲氏家族三位王座都是露出戒备神色，警惕的眼睛看着楚阳，气氛顿时凝固起来。这有什么不可以啊？傲邪云随手将刀从肩上拿下来，大大方方的递了过去。对方既然光明磊落的提出要求，那就绝不会抢，说看看就是看看，这一点傲邪云还是明白的。楚阳接过刀，上看看下看看，左看看右看看，一边还由衷的赞叹：真是好刀啊，真是好刀啊。在这把刀的刀身上有一个太阳的标志，对这个楚阳自然是明明白白，因为这就是他亲手刻上去的。但是现在楚阳却似乎是发现新大陆一样，爱不释手的看着这个标志，目光深邃，久久沉吟，良久之后才将刀递回去。多谢傲兄信任。傲邪云道：楚兄何必客气，这柄刀不过是抢来的，楚兄若是喜欢，尽可以拿去研究几天。楚阳哈哈大笑，连声推辞，心道：丫的，我要是真的拿着跑了，保管你立即跟我拼命。傲邪云这次将刀收回去，微笑道：关于这刀上的秘密，在下刚才已经研究了一圈，不过还是毫无所得，未知楚兄可有什么见教？这可真没有。楚阳诚挚的说道：不过小弟貌似听说过，这炎阳刀要与明月剑在一起才能发挥出全部功用。
不过传闻毕竟这么多年了，究竟准不准也实在是没把握呀。傲邪云眼中邪异的光芒一闪，意味深长地说道，楚兄说的不错。于是三人并肩回来，走在半路正遇见旌旗招展，却是第五青柔大驾光临了。这里告一段落，第五青柔自然要过来看一看。随着一声令下，迎面而来的队伍停下来，随即骑兵往两边一分，露出了中间的一辆马车，车帘掀开，正见到第五青柔神色安然端坐车内。见到傲邪云和楚阳两兄弟站在一起，个个身躯挺拔，脸上的神色都有些高深莫测，第五青柔深深的皱起眉头。原来是傲公子和两位楚公子。第五青柔端坐在马车里不动，声音淡然。楚阳心中一凛，第五青柔这句话次序反了。若是他真的认可自己的身份，那应该说的话是原来是两位楚公子和傲公子，但是现在他却将傲邪云放在自己的前面，这说明了什么？楚阳脸上不动声色，但是却立刻在心里下了决定，不必等到明月剑的争夺冲突爆发，只要今天离开第五青柔的视线，两位楚公子必须立刻消失，否则可就晚了。第五相爷，三人同时微笑颔首，看来那炎阳刀是傲家得到了，恭喜傲公子了。侥幸而已，傲邪云谦虚地说道，还要看看我们能不能破解其中的秘密，相爷也知道这可不是个简单的活啊。呵呵呵，本相相信傲公子有这个实力。第五青柔呵呵一笑，眼睛却盯着傲邪云手中的刀。对于这把搅起漫天风浪的炎阳刀，第五青柔既痛恨却也有所好奇。相爷请看。傲邪云微笑着大方的将刀递过去，阴无天跨步而出，接过刀递给了第五青柔。第五青柔随手一挥，几乎听不见响声，马车旁一名骑士手中的大刀就唰的一声断成两截。的确是好刀，第五青柔赞叹，随即看着刀上的太阳图案凝神思索。半晌之后，阴无天又将刀送了回来。三位公子慢行，本相还要去皇宫收拾残局，稍后免不了还要拜访傲公子啊。第五青柔轻轻一笑，两位楚公子敢问何时归去啊？该归去的时候就要回去了。楚阳含蓄的笑了笑，以目前来说还要叨扰相爷一段时间。哈哈，楚公子客气了，何时楚公子有闲暇，本相随时恭候，届时把酒畅谈如何啊？故所愿也，不敢请耳。随后傲邪云楚阳五人让开道路，第五青柔的车队开了过去。楚阳一直若无其事地与傲邪云顾独行往前走，但却隐隐感觉到一股意味深长的目光就萦绕在自己背上久久不散，这种感觉让楚阳往毛骨悚然。楚阳无意逗留，傲邪云自然也怕夜长梦多，五个人都是走得飞快。回到接天楼，在依依不舍地打了招呼之后，楚阳和顾独行回到自己的房间。咱们必须立刻消失。门一关上，楚阳就神情郑重地说，他发现我们了？未必确定，若是确定了，那就应该当场拿下了。不过这几天里，第五青柔应该在用他自己的渠道调查我们的身份，那么这个接天楼的周围恐怕已经布满了第五青柔的探子啊，咱们怎么出去啊？怎么进来就怎么出去嘛。楚阳来到窗前，隔着窗帘向外看去，只见远远近近高高低低已经有不少人在注视着这里。这些人看起来很平常，但那种特殊的敌意和警戒的气息却非常浓郁。如果我是第五青柔，楚阳皱着眉头，
我现在还不确定他们两个的身份，只能暂时监控，等待消息。而且这两个人必然以为已经瞒过了我，所以要等消息确实。这两人若是离开，也必定是晚上。孤独行低声道：所以咱们不必等到晚上？不错，咱们现在就走。那要不要给第五青柔写封信呢？孤独行沉吟了一下，反正楚公子是要消失的，写封信打击他一下似乎也不错吧。还是不要写的好。楚阳踱了两步，得了便宜再卖乖容易激怒，那对我们接下来的计划很不利啊。而且第五青柔就算肯定我们是冒牌的，也不敢肯定就是楚阎王亲自来了。这个说到这儿，楚阳突然眼睛一亮，迅速收口。不错，正应该给第五青柔写封信。孤独行一晕，刚才你还说不要给第五青柔写信，现在却又赞成了。第五青柔知道像我和他这种人是不会做这种得了便宜卖乖的事情的，因为那样显得小人得志不成熟，所以他也会认定如果我是真的楚阎王，就不会留下这样的信，但我就偏偏留下来，你说他会怎么想啊？孤独行听了一笑，他当然会更加的疑神疑鬼了。我要的就是他更加的疑神疑鬼。孤独行收拾了一番，这边楚阳已经大笔一挥，酣畅淋漓的写了一封信，装进一个空着的纸袋里，正在纸袋外面写着：第五相爷亲启，楚阳拜上。随后笔一扔，哈哈一笑，拉着顾独行到了镜子前面，细细的改装了一番。少请。楚阳在面对窗帘的地方将一床被子卷了卷，放在椅子上折了折，让人透过窗帘看过来，隐隐约约会发现有一个正坐在椅子上沉思的影子，然后两人大摇大摆的出门而去。第五青柔到了皇宫，看到皇宫的一片凄惨景象，脸色阴沉，久久不语。陛下他们无恙吧？陛下他们倒是没事儿，不过这件事之后，恐怕陛下对相爷的心思……这个……韩不楚在一旁忧虑的说道，恐怕会更加不满了。这个无妨。第五青柔淡淡说道，去看看皇宫设施还有哪些能用的。正在这时，另一条路上一支队伍滚滚而来，一个白白胖胖的太监骑在马上，趾高气扬的前来，声音活像一头正在交配的鸭子被人照屁股捅了一棍子。奉皇上旨意来检点皇宫物资。第五青柔看着这个白白胖胖的家伙，眼神沉静的看了一会儿。既然皇上派人来了，那么我们就留下些军队看守，检点的工作就交给他们吧。殷无天冷冷的看着那个白白胖胖的太监，还是忍不住的吐了口唾沫。这太监就是好啊，妈逼的这么大叉着腿骑在马上，都不用担心磨损什么。噗的一声，韩不楚瞠目结舌的笑了出来。这个太监叫做路人甲，乃是皇宫大内总管，尖酸刻薄，而且他长得虽然有些肥胖，但是却性喜舞蹈，平常以看宫女起舞为乐，而且自命不凡，自己还给自己取了个充满舞蹈气息的名字，幻夜凤凰。对这个名字，韩不楚曾经评价过，这不愧是太监起的名字，就是切合实际，凤凰本就是一公一母一对儿，这位路人甲却愣是自己一个人全包揽了，还真是前后都有考虑啊。韩不楚这句话曾经被第五青柔集团内的人奉为当年大赵第一笑料，也正因此，这位幻夜凤凰对韩不楚也是恨之入骨，曾经在背后说，韩不楚这个混蛋还以为他自己的名字有多高明，看这三个字就知道喊不出，哎呀的，到了高潮都喊不出，你嘚瑟个什么呀？第五青柔的人对这家伙也是没有半点好感，一声令下，第五青柔连跟他说话的情绪都没有，
直接转身就走。路人甲哼了一声，翘着兰花指指着第五轻柔远去的车帐，神气个什么呀，哼。随后白白嫩嫩的胖手一挥，尖声叫道，进去。半晌后，突然在皇宫的废墟中传出一个不似人声的尖声叫喊，第五轻柔，你个天杀的，皇宫宝库空啊。第223集到此结束，欢迎大家继续收听。